哦，OK， 各位，现在看到我出门啦，然后因为要带龙龙去看医生，他说他感冒，然后身体不太舒服，今天请了病假。然后因为今天是礼拜日的关系，所以很多那个诊所都没开啦。那我刚忙完，我刚才找了一下，三民区这边有一间就是有开到晚上9点，所以说呢，我就想说，那我就带他去看吧。毕竟他如果自己一个人感冒骑摩托车，应该会不太舒服吧，也不安全。想说刚好今天有时间，就看一下医生这样子。那我们现在就先赶快过去吧。好，各位，我现在已经到龙他们家附近了，保护他的个人的居住隐私啊，所以说我就没有在他们家的正门口那边。那我现在就先打电话叫他出来。喂，你好了吗？你好了，好，那我在你们家，你走过来前面这边就看到我了。拜拜。OK。听得出来，他因为感冒的关系有一点虚弱，那就赶快先带他去看个医生，待会吃一点东西就可以吃药，就比较快好。因为这种天气其实真的很容易感冒，所以各位就是出门啊，一定要记得多带一件外套。像这样的天气，其实白天跟晚上温差太大，就会很容易感冒。像我自己的话，就上次在台中买这件，还蛮保暖，然后里面就穿一件那种类似像大学 T， 里面是有布面的。就很保暖。龙龙来喽！哎，你来了。对。今天哪里不舒服？喉咙？还有。有流鼻水吗？没有。头会痛哦？会痛。那就是感冒啦。然后热热的。我们现在就先赶快去看吧。他到9点半的样子，走吧。什么时候开始不舒服的？昨天上班一直咳嗽，今天头疼，身体很无力。那就是发烧了啊。走吧。人很多呢，先进去挂号吧。23，我要等到52。哇，这么久哦！三民区就走这间，假日有在看啊。那对面有一间热的那个海产粥，我们去吃那个。感冒的小朋友，感冒的孩子，这间海产粥非常久了。从我小时候，大概国小1年级的时候，我爸跟我妈就会带我们来这边吃。然后那个时候，义华路这边还没有那么发达。当时啊，现在那边有一间全联，对不对？以前那边是有摆过夜市，是吗？后来到现在吧，我们的世代好像不太一样，大概差个2代吧。隔壁这间烧肉也很厉害啊，我们也吃了很久，它的烧肉饭还蛮经典的。我帮你点就好了，好吃的。好啊。江江开动了，是不是料很多？蛮多的。这个虾子给你吃。你吃啊，虾子有那个蛋白质。汤头如何？是不是很厉害啊？鲜甜。没错。这间我从以前100块吃到现在130，它一样老味道。涨价嘛？因为物料咯。有看到他们那个陈列的海鲜都很新鲜。没错，那才是重点。因为海产粥要做不难，但是你要好吃要新鲜就很难。那你慢慢吃咯，可以跟观众分享一下这个料理的口感。可是我生病话不太多哎，它没有干嘛肺，它上瘾，然后还有就是鲜科，这个是花枝，而且它的花枝超新
哦，好，所以今天是你的吃播。我有介绍里面的，你知道吗？刚才看到一个东西耶，干贝哦。知道它有这个对啊，所以我说它价格很公道。敢吃吗？你吃啊，你感冒都拉成那样了，你要我也中标哦。一起中标。我去隔壁吃完烧肉饭，超饱的，走吧。那吃起来超爽哦。好大哦，还有干贝。第一次有一点流汗，流汗了感冒会好的比较快，因为你可能有一点发烧了。一点点。应该还没有过号吧？不会啊，你不是52吗？哦，才34而已，好吧。感觉要等很久。还有个龙，有容乃大。我刚也想到这句。想要去买饮料，你不可以喝饮料哦，温的才可以喝。来看看喽。我要绿茶无糖少冰。那你要喝什么？不知道，你自己看喽，上面有东西。都不能喝。奶茶温的啊，好，一杯绿茶无糖少冰，然后跟喜兰奶茶可以做温的吗？要先来奶茶。奶精的。耶嘿，买完饮料了。等看医生，医生好久。要不要先喝饮料？我很乖哦，是我点的。我有自知之明。有些人他身边还是喝冰的。好喝？哦喂，要害我中标哦。我忘记了。这边有一个人说他最近在玩一个游戏，流鼻涕了，这是在干嘛的？打僵尸。这个很刺激，我都追着跑。这个要认真的玩呢。那你就认真玩啊。可是要一点脑力。那僵尸在哪里？还没有来，有时候僵尸会来吵我，我就要跑，一直跑。我盖一个家，你要不要看看我的家？很豪华哦。我看。我还设密码呢。我家有一个柜子。可是你的床怎么看起来那么简陋啊？因为我才刚玩而已。你要睡觉了？就是我的体力会恢复。哎呦，好难玩哦！有人呢，救救我！你谁？怎么有一只狗啊？我的狗。狗会咬僵尸吗？啊，僵尸！这个是谁？这是人吗？啊！哇，是僵尸！好可怕哦！我已经受伤了。快去，赶快进去，我在外面等你哦。看完了、哦？看完。医生说怎样？他说我是感冒引起的鼻炎，然后鼻子跟喉咙都发炎得很严重。真的、哦？他有给你打针吗？没有。就吃药。但是他就是说我要多多喝水，然后小心如果有发烧的话，可能是流感。帮你喷喉咙吗？有，看到我了。好。我们要去拿药了，然后待会我们拿完药之后就要赶快过去跟李远会合。今天算是也是比较日常的生活影片啊，因为刚好听到他感冒，就有空带他过来这样子，多分享一些我的生活记录这样子，因为毕竟真实的生活才是比较符合我自己本身啊，没有特别去塑造出另外一个我，所以说我觉得分享日常生活影片，我觉得我自己也蛮开心的。上面应该有写了，有啦，这边1天1次，1次2颗。今天的这个生活的影片呢，就到这边。如果说大家喜欢我拍生活系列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分享，并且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喽，拜。When you feel it's hopeless, when you think that you've lost, oh, I will take your hand and we'll rise up from the dust. Oh,